小伙子，你现在已经快9个月了，出入注意啊！平时走路动作啊别太大，随时注意临产体征。还有啊，你的体质和体力只是勉强过得去，要注意营养，不然分娩的时候会比较辛苦。好的，我知道了，谢谢医生。查了1个多月，查到了吗？哎，查到了，给您的饮料里下宫缩素，也就是催产剂的，是一个叫英仔的小子。医生说还好剂量不多，否则你的孩子有可能在紊乱的宫缩中，难道是我为数不多的黑粉？你去找多几个干事一起把这小子找出来，给我好好伺候一顿。对了，注意轻重啊，别给人抓到把柄，知道吧？赶紧去安排。是。